家人们，出来卖虾干来啦！这个小的14块钱两，这个大的21个，这比我脸还大，真的好大呀！这一斤有几个？不知道，一个20。来5个吧。好。虾怎么卖的？这个21个，这个14一两。20一个。嗯，吃个饱了。这直接就能吃的。对，这是烤的。哥，我给你送2对。谢谢。谢谢啊，拜拜。比我们便宜点，我们从西安过来的。先尝一下。尝一个。要称多少？称1斤吧。称1斤。13、14，装了14对。这里0.87斤，121块8，给我110。够不来了？我给你送一个。谢谢啊。好。好的。拜拜。能搁冰箱里？可以冷冻。冷冻。直接吃，可以尝一下。尝一下，鲜甜的，不咸不腥。14一两，它很轻，不压秤的。这大小价格不一样吗？对，这个21个。那给我们来几对？好的5对呗。可以。你给我找这个大点的。好，姐这里0.37斤，51、50。我再给你们送1对。好，谢谢啊，拜拜。这个14一两，可以尝一下，小朋友尝一下，很好吃的。行，我来了。要几对？4对。好。哥，这里0.23斤，32、30。好吃吗？哥，再给你送1对啊，提着。拜拜。尝一下吗？免费尝，小朋友尝一个。来，这个20一个，我建议吃这种吃起来口感会更好一些，小的更干，口感更好。小朋友尝一下吗？可以免费尝。最关键是这个。好，你也要呀？客气。4对。对，好。小姐姐，这里0.22斤30，给我28。你再给我再装2对。怎么这么轻啊？它很轻的。这里0.35斤，49块钱，给我45。你再帮我装2个这个好，85。我再给你装2只，要棍子的还是不要棍子的？不要棍的，是不是好剥一点？哪个好？都可以。那就要这1对。我再给你们送2对，你们送2对。好，谢谢哦，拜拜。尝一下吗？免费尝。尝尝。虾干。好吃。买几个吧？来几个？来个10来只。好，5对。来2对吧？好。哥，这里0.43斤，60块钱，给我58。再给哥送1对。好了，过去了。好，拜拜。多少钱卖？14一两。来6个。好，6个。我是你的粉丝，我可以来了。终于见到你。辛苦啦！这0.2斤，28块钱，给我25，小郑里。然后我再给你送1对，小姐姐。送1对给你。辛苦你跑那么远来。拜拜。尝一下吗？免费尝，没事拿着吃。甜不甜？好，快去。这个14一两，你要几个？我给你装。这个20块钱1个，但我会推荐你吃这个。这个呀，好也可以，这就大一点。你选哪一个啊？哪个都行。那这个吧，这个好不好？我给你送1个，送1对。哦，谢谢，谢谢小姐姐，谢谢，拜拜。粉丝小姐姐来给我送了2瓶，还剩几个留着自己吃，走收工。别收了，别收了，他要回来给公务员来了啊！他要把这些都要了，行，没了，没了，好吃不？可以，可以，是好吃。再给我1个大的。好，这里0.26斤，36块钱，36加1个大的，56给我50，要不100块钱你都拿走，我也收摊，我也收摊啊，给你收摊来了啊。谢谢，挺划算的。他们说小的好吃，小的好吃。那他说让我回来把那个小的给包圆。小的好吃。拜拜。哦吼，这下没有自己吃的了。